大家好，其实，在日常门诊的过程中基本上每天都有肿瘤患者和家属问我癌症饮食相关的问题。其中最常被问到呢，就是肿瘤患者到底该如何忌口，每天该吃些什么，不该吃些什么。那么本期视频呢，我想跟大家仔细聊聊肿瘤患者的一日三餐到底该怎么吃。我见过很多接受中药治疗的癌症患者，在服药禁忌上列了非常长的忌口清单，有的清单呢，忌口的种类更是夸张到多达几十种。那我就觉得这种过度忌口的行为很可笑，因为我仔细看了一眼他们的清单，发现患者基本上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吃了，基本上所有有营养的东西都要忌口，这是非常可怕且普遍存在的一个误区。如果癌症患者盲目忌口，气血生化无源，首先会营养不良，患者很可能会贫血，不仅体虚乏力，而且还会加速癌细胞的扩散和转移。所以我常说，除了辛辣、刺激、生冷、寒凉的食物，癌症患者没有什么普遍不能吃的食物。我们中医认为呢，食物有各自不同的属性，癌症患者应该结合自身的体质，辩证的选择食物的种类。那么肿瘤患者的一日三餐应该怎么吃？首先第一点，早餐一定要保证营养的充足。我们讲一日之计在于晨，早餐呢是一日三餐中非常重要的一餐。如果肿瘤患者早餐没吃好，那么可能一整天都是身体的乏力，精神萎靡。建议肿瘤患者早餐一定要有鸡蛋或者牛奶，既能补充蛋白质，又能补钙。中医认为五谷为养，癌症患者早餐要吃点主食，因为主食是人一整天能量的主要来源，让患者体力更加充沛。因为肿瘤患者在接受放化疗之后食欲不振，而他们普遍早上的食欲是一天当中最好的，因此肿瘤患者也可以趁早晨多吃点。第二，午餐营养要均衡，食物种类要丰富。午餐应该是三餐中最丰盛的一餐，肿瘤患者的午餐就可以吃点鱼肉虾了。但事实上，不知道肿瘤患者和家属是从哪里得来的消息，因为得了癌症就不能吃鸡、鸭、鹅、牛羊肉、鱼虾。如果癌症患者每天的饮食不吃这些非常有营养的食物，是无法保证气血充足，有足够的体力去对抗癌症的。那么在主食方面，癌症患者也没有太多的忌口。脾胃不好、食欲不佳的话，可以喝点粥，同时呢还要吃新鲜的蔬菜，既能补充营养，还能预防便秘。那么肿瘤患者的晚餐，其实食物的选择与午餐相似，但是要注意，晚餐要对午餐进行查漏补缺。比如午餐吃了鱼虾，那么晚上就可以吃牛肉。午餐主食吃了米饭的话，晚餐呢主食就可以吃点面条或者喝点粥，这样可以保证食物的多样化，这样可以保证食物的多样性。而且由于晚饭后患者的运动量比较小，所以晚餐不需要吃太多。晚餐后也可以适当的散步，避免出现便秘和消化不良。其实关于肿瘤患者保养这方面呢，学问非常多。因为患者术后或者放化疗之后，身体存在的毒副反应，所以患者除了要注意饮食，还要把中医调理重视起来，这样呢才能起到抗癌强身事半功倍的效果。好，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欢迎关注我，如有问题可以给我留言。